风趣幽默，不同凡响。治老习惯，晚间的一餐不吃饭，是吃厚厚的粥2碗。这粥是米和红豆、白扁豆煮的。他一面吃粥，一面讲笑。他说，无锡人和常州人晚上都喜欢脱光衣裤入睡的。他生在无锡与常州之间的雪雁桥，所以他也有这个习惯。但是他的习惯比一般人更进一步，一般人只限夜间，他在暑期中连白天都全身是脱光的，精赤条条的写字读书，最是舒服。他又说，年轻时就在西山的山顶脱光了衣裤晒太阳，后来他到了法国，才知道这正合乎日光浴和天体运动。还有一件事情，就是治老年轻时像不喜欢坐马桶，他喜欢一清早跑到田野间去解决大便问题，叫做屙野史。他说，不但自己能在排便时领略大自然间的景色，而且能使土壤肥沃，有益于农稼。他习惯过平民生活，对衣食住行都不愿装模作样，所以住的地方简陋非常。曾经在广东路的满庭坊的一个贫民窟中住了2个月，每天寄宿费是铜元3枚，同居的都是贩夫走卒或是搬运工人等。由于这个关系，他体验到很多平民的生活实况，所以后来革命成功，南京市市长刘继文夫人花了25元买了一对丝袜，他就大表反对，由胡汉民在立法院会议席上提出弹劾，因此全国报纸也纷纷刊出这件新闻。抗战时期，他住在重庆上清寺街一家小铺子的格子上，房间中一无布置，只有自己写的一块斗式匾额，还做了一篇斗式名：山不在高，有草极青；水不在洁，有帆极轻。斯是斗式，无庸法庆。谈笑或鸿儒，往来无白丁。可以弹对牛之琴，可以背腊须之经。耸臀草既白，奋为夜来腾。电台发赖团之教，查克摆龙门之阵。西堆交通煤，东清扫荡盆，东壁扫荡报管时倾盆水。国父云：阿斗之一，实中华民国之大国民。胜利后，他住在上海吕班路，他的书斋叫做纪灵，也有一篇妙文叫做《纪灵序》，原文很风趣，记得有2句话：虽有家力，未有钱权。意思说，进入老年，精力衰退，所以虽有家力，也无能为力了。他最怕参加盛大宴会，要是叫他穿一本正经的长袍大褂，他就觉得周身不自在。因此年年逢到生日，他总是一个人走到素面店吃一碗素面，纪念母难。他80岁那年，有人打算为他祝寿，出纪念特刊，他连忙致书辞谢说：吾母方孕我，外祖母梦见吾曾祖父告之曰：吾将在阴间埋小孩，以定嫁矣。为过秤时，卖者曾将秤钩纳入肚脐而称，且梦2次，并言2臂已作记号，继而生我。左臂有一红斑如蚕豆大，右臂画一葫芦，有寸半长。外祖母深信不疑，信系吾曾祖母与祖父瞒过了阎王买来者，所以切勿做生日，一做生日必有闲神去报告阎王，难免拘回阴间。外祖母并戒我，切勿薄消肚脐中之尘秽，此乃封铸秤勾动之药物。吾10岁，渐不信神话。夏天洗澡，是将素会绿豆大者剔去一半，忽腹痛如蚊，连痛3日，徒以其膏，焚去明定多起。嗣后吾虽欲不信，事实不可能，故至今吾其中有2颗绿豆大的尖黑之素会，
存于其中，尚属70年前之宿会，不敢去动。彼亦见者如生根者，亦可验也。智老这些话可以说全是滑稽语，不过借以辞寿而已。他说他爱自然甚于爱生命，可活必当活，不做生日，不做寿庆，落得安闲无事。但如果亲戚故就到他生日那天，果真送他一些水果或鸡蛋之类，表示祝贺之意，他会毫不客气地骂上一句什么生日，放屁。不过亲戚故就听惯了先生的放屁，也不以为意，就算他已领了情了。他每天写一段日记，都很滑稽幽默。他生平最喜欢摆龙门阵，所谓龙门阵，即是坐定在一个地方，和大家闲话家常。他最反对打牌和抽鸦片，在他的日记中有一节说是：我学不会的是很多，就是现在小孩子都会打的麻将，我竟不曾学得成，因为我未满20岁，就觉得中国有2件事将为大患：一是鸦片，壮丁变成了废丁；一是麻将，有用的时间变了没用。麻将更毒于鸦片，鸦片是体面人遮遮掩掩，麻将是大家公开打的，上等人以为雅事，又有东西洋人赞赏。就拿赌博的本身来说，翻摊、牌九、轮盘都要叫警察老爷注意，体面人赌了也算不名誉的。唯有麻将，无贵无贱，无南无北，无男无女，无老无少，无富无穷，无中无外，一致地拥护他。我却愤愤不平，以为如此猖獗，我无力打倒他，至少与他不合作。他的龙门阵喜欢摆在茶馆中，和一些茶客倾谈，谈到兴高采烈之时，笑到大家捧腹厥倒。有一次在上海城隍庙春风得意楼和几个本地人谈话，他一些也没有架子，所以人家也不知道他就是吴志辉。忽然被一个人认出了他，说：你莫非是党国要人吴志老？他说：无锡老头子面孔都是一样的，你不要看错人。那人便不再问他。玩世不恭，谈笑风生，他到无锡去，在街上行走，人人认识他是吴志辉。人家要请他赴宴，是绝对办不到的。要是有人烧上几只家常菜，随随便便地邀他吃饭，他很乐意坐下来，吃罢之后不说一个谢字，便扬长而去。无锡西山和崇安寺等处，到处都有出售泥人的店铺，俗称烂泥菩萨。其中最受小孩子欢迎的一个，就是一个手执扇子会摇头的老公公。这个老公公的面相完全绘出智老的一副滑稽相，无锡人就叫他为吴智老，销数很大。凡是到无锡去玩的人，都要买一个，有小有大，种类很多。吴智老每次上无锡去，总要买几个，他自己看了也哈哈大笑。